算命灯，燃希望之火，照亮黑暗的每一个角落。愿你迷惘解开疑惑，海天仍遨游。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欢喜自在心开阔，不沾尘于是我们走进文殊师利问疾品第五，对吧？第五品，文殊师利问疾品，对吧？只有文殊菩萨才能够担当此圣任。有人说了，那文殊菩萨比弥勒菩萨强吗？不一定，对吧？但是因缘就是这样的，主角就是由他来唱的，对吧？那么提起文殊菩萨，他有过一段很好的经历。那么在五台山，那么可能大家看到一尊菩萨叫文殊杖简，拿着简的文殊，对吧？这样的一个来历，是曾经啊，佛陀在世的时候，二乘人就是声闻乘人、缘觉乘人，对吧？因为有了神通，突然间心开一劫，就知道过去往昔无量劫以前怎么样啊？就是八万大劫之内的事情，自己曾经啊杀死过自己的父亲母亲，对吧？那么对于他们来讲，这当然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所以就引以为障碍，对吧？大家都是惴惴不安的，心里头很挂碍，很惭愧，对吧？非常的挂碍。于是那个文殊菩萨去杖简逼佛，对吧？大家大吃一惊，说呀，这文殊菩萨成精了，你看拿着简就要杀佛，对吧？但是佛陀给予他肯定，佛陀说了法如梦幻，对吧？这个法都是如梦幻泡影的，这个文殊是真的吗？不是。释迦牟尼佛是真的吗？不是，都是假的。那个简是真的吗？也不是，都是假的，对吧？当然这个佛法是你很难够通达的。那么理解杖简逼佛，怎么样去理解文殊大智士大智慧啊，法身大菩萨，深达法源底，就是深深的通达佛法的源底。怎么样呢？手中握利剑，手中拿着利剑，对吧？鼻视如来身呐、对吧？鼻破如来，这释迦牟尼佛的法身，对吧？其实法身就没有这个杀，也没有被杀，对吧？如见佛一耳，对吧？如见佛一耳，这见和佛是平等的，一相无二相，他们都是在空性上完全的等同，没有第二相，对吧？无相无所生啊，对吧？既然没有相，哪里有，对吧？一个生，哪里有一个死的，对吧？所以世宗云和尚，那么请问这个故事之中，哪里有一个能杀和所杀呢？没有。那么请问，对吧？那么他是不是通过这种因缘让与会的阿罗汉们，对吧，能够回顾过去往昔杀害自己的父母的这段因缘挂碍，不是烟消云散了吗？对吧？我们可以说是烟消云散了，但是很多人还没有办法让它烟消云散，一直是耿耿于怀，对吧？挂碍于心，所以不得解脱，就没有办法。所以佛教里有一句话说，放下屠刀立地成佛，问题是你的心里要放下，对吧？
问题的你的心里不放下，你虽然外表放下，那还没有放下，对吧？有人外表放下，对吧？有人甚至外表也没放下，偷偷的把刀放在后边，一旦有机会，怎么样，还要去杀人呢？还要去杀生，这当然都是很荒唐的。但是外表的放下不意味着是真正的放下，心里不执着才是真正的放下。正是因为有这样的因缘，所以我们对文殊菩萨充满了信心，对吧？而且这个因缘也恰恰是文殊菩萨才足可以担当的，对吧？那么此品的缘起，佛见声闻乘人阿罗汉诸大菩萨都不堪胜任，到维摩居士处探病。那么于是呢，只有派文殊菩萨去怎么样，去筹队了，去探病了。那么只有去派他，为什么？因为他当机嘛，因为他是智慧第一嘛。所以你看那个四大名山呢，以五台山为第一，以文殊的智慧为第一。我们学佛也必须要有智慧，没有智慧是没有用的，对吧？有人说，哎，我心好，心好是没有用的，心好容易办傻事，办糊涂事太多了，对吧？好心办坏事，对吧？好心要有好智慧，才能够把这个好事办得非常好，非常圆满，对吧？那么文殊菩萨是欢喜藏摩尼宝积佛，那么在《央觉摩罗经》中有这样的记载，他是欢喜藏摩尼宝积如来再来，对吧？他再来的，对吧？因为佛陀明知二乘人和菩萨不堪胜任，虽然他们第六识的分别我执已经破掉了，第六意识是分别意识，对吧？男男女女，好好坏坏，对吧？年龄的高低，美丑，第六意识已经没有了，已经没有了，他没有了。但是第七识的莫那识俱生我执犹存，对吧？就像石头压草一样，对吧？他把他第六意识啊压起来，对吧？暂时没有分别了，但是那个石头压草，那个草根还未断，所以那叫俱生我执，俱生我执还没有断。因为什么？因为这个俱生我执就是我，也叫一根。这个有了一根，就有了意识上的自尊心，对吧？每个人你想想，躺在床上睡大觉，眼耳鼻舌身意，对吧？眼识耳识鼻识舌识身识意识都不起作用了。但是请问你为什么是活人而不是死人，对吧？原因就是因为俱生我执，与生俱来的我执一根，也叫莫那，它紧紧的支持根深，它跟随着你，就像石头压草，它一旦得到机会，它就会疯狂的怎么样去成长，去表现，对吧？那么对此，佛陀就不能直接派文殊菩萨去探病了。那么因为遭受过呵斥的罗汉与菩萨，就人的情绪而言，很难接受与文殊菩萨一同前往维摩居士处探病，对吧？阿罗汉和菩萨当然，对吧？他肯定是没有一般人的情绪，但是他的第六意识暂时被蒙蔽住了，第七识还在，但是我们作为旁观者来讲都很难接受，那么只有派文殊菩萨才是最合适的，对吧？不一定是接受的，对吧？因为当机者属文殊菩萨，不同于我们的感性认识，对吧？我们可能对舍利弗，因为对大迦摄或者对弥勒菩萨都特别有感情，但是你不得不承认，佛法是要离开感情的，对吧？是要理性而不是感性，这个理性就是要修理的，要通过真理来折服人，来改变人，对吧？如果我们一直落在感性上，那我们一直就会落在错觉上，对吧？我们就会执着美好啊，丑啊，
执着这些东西，但是我们将不再执着了，因为我们知道那是我们的错觉，我们不能凭着感性的东西，对吧？那么仅从表面现象看待这个问题是不可以的。我们在此也提醒我和我们在座的乃至所有的佛教徒，也需要扪心自问，那么我们也是应该这样来看待学佛的，仅从表面上的现象来看待佛法是不可以的。虽然我们也离不开这个表面的现象，但是我们离不开它的时候，是透视这个现象，要看到它的本质，才是一种超越、升华、解脱，对吧？如果你停留在这个表象上，那你就等于是住在那上边，你必然要制造轮回，对吧？所以大家要清楚，对吧？这个学佛是很难的，但是虽然很难，但是我们还是要学习真正的佛法，这样的话才保险，不然的话热闹的地方也许是没有希望的，比如说飞蛾扑火，对吧？那很热闹，对吧？很光明，但是一下子就死掉了，对吧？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例子，需要大家理性的去思考，对吧？飞蛾扑火不就是图热闹吗？对吧？不就跟着起哄造成的一个结果吗？对吧？那么我们是不是需要冷静和理性呢？需要。但是我们现实生活中有这样的把握吗？对吧？我们更多的时候是没有把握的，也可能我们会找各种各样的借口来原谅或者说服自己愿意这样做，愿意飞蛾扑火，但是结果如何呢？如果我们这样做制造了一个新的轮回，而且这种轮回的质量又特别低的时候，那么请问我们学佛还有意义吗？没有，对吧？非常危险，对吧？那么如此不但不能解决自己的问题，反而会增加学佛的障碍。什么叫魔呀？魔就是沙者，就是障碍，对吧？如果你人家诋毁你，人家诽谤你，人家打你骂你，你认为是痛苦的，那就是魔，因为那是障碍。如果人家赞叹你，你也很在意，你甚至美的鼻涕泡都出来了，那你也麻烦了，你还是着魔了，对吧？有人说着魔就这样理解，没有错，我告诉你没有更好的理解，这是最圆满的理解，对吧？就是你在乎了就是着魔了，你不在乎你就没有着魔，对吧？我们很多时候都很在乎，所以我们很多时候都在着魔，对吧？着魔并不可怕，只要你一个念头去改变，你就完全可以摆脱对你的困扰，当然是魔对你的困扰，对吧？如果你在乎了，你的法身慧命就没有了，你不在意了，其实你就重新的捡回了你的法身慧命，对吧？简单吗？简单。好做吗？太难做了，又非常容易做，对吧？那么经文，尔时佛告文殊师利：汝行亦为摩诘问疾。文殊师利白佛言：世尊，彼上人者难为酬对，深达实相，善说法要，辩才无智，智慧无碍，一切菩萨法事悉知，诸佛密藏无不得入，降伏众魔，游戏神通，七会方便，皆已得度，对吧？对于维摩居士而言，对吧？那么文殊菩萨是不陌生的，他知道他很了不起，对吧？但是他们之间都是很了不起的，对吧？有人说哪个更厉害，对吧？不存在哪个更厉害，只能说哪个更有缘而已，对吧？那么文殊菩萨翻译过来叫妙德，妙德，文殊菩萨
又翻译为妙吉祥，妙吉祥菩萨，对吧？他是释迦牟尼佛菩萨弟子中最为殊胜的一位代表，对吧？而且是智慧第一。有人说舍利弗不是智慧第一吗？那是声闻乘人的智慧第一，这是大乘佛法中的智慧第一，所以更圆满，对吧？一说是龙种上尊王佛乘愿再来祝佛扬化，对吧？有人说他是龙种上尊如来，对吧？乘愿再来的，帮助佛陀教化众生。所以啊，有一句话叫一佛出世，千佛护世，对吧？你看佛法多博大，这一个佛要出世了，一千尊佛来护持他，而不是拆台他，对吧？佛是博大的，佛是帮助别人来完成自我的，对吧？而不是拆台别人来自己受益的，不会的，对吧？所以很多人误解了，佛像摆在那里，如果不烧香，他会不会，对吧？发脾气，会不会闹情绪，都不会。我说实话，但是你千万别得罪人，得罪佛没关系，得罪人要麻烦，他可能会报复你，对吧？他可能诽谤你，但是佛菩萨你不用在意。那么有人说了，那我放在那里怎么办呢？天天你站在他面前。你默默地在关照他，他有烦恼吗？没有。你看他咧嘴笑了吗？也没有，对吧？他没有忧郁，没有烦恼，他什么都没有，他什么都不计较，什么也不在乎。你要学的就应该是这个，不然的话，一尊佛像摆在那里，你天天跟他讨价还价，你们俩在做买卖吗？对吧？这是不应该的故事，对吧？那么经文的意思告诉我们，在诸大菩萨都叙述自己曾经与维摩诘居士的因缘之后，那么这种因缘就是都曾经被呵斥过，对吧？所以你想想看，对吧？所以法师说你们两句，有时候你会耿耿于怀，是不是有点不好意思呢？那些个声闻弟子诸大菩萨都曾经被维摩居士，对吧，呵斥过。那么你要成佛，你要成就，那么是不是也需要有人修理你一下呢？对吧？需要的，对吧？包括法师也曾经被自己的老师修理过，对吧？当时是无地自容，当时也会嗔恨心，当时也会不知道地上有个缝也要钻进去，对吧？自尊心严重的受损，但是它同时也是一种动力，让我自己能够深入经藏，能够去认识真正的佛法，这是一种动力。所以我一直都感恩我的老师，对吧？当然我说这些的意思不是让你感恩我，只是需要你自己要珍惜佛法，对吧？你说法师需要什么呢？对吧？一个出家人又吃素，生活极其简单，对吧？所以说需要你自己也能够去简单，对吧？那个时候佛告文殊师利菩萨，对吧？这个谁也不去啊，没有办法了。于是那个时候佛就告诉文殊菩萨，那么怎么样呢？文殊师利啊，也就是妙吉祥啊，对吧？你带领大众去到维摩诘处探病吧，就是你带领大家去吧，去探病吧。文殊菩萨就回答佛陀说，世尊啊，说那位维摩诘啊，以得辩才三昧，三昧就是等次，对吧？随缘来耍，就圆融无碍，对吧？你有来言，我有去语，没有任何停留短暂的，回答不出来的三昧就等次，对吧？这个圆融无碍，没有任何障碍，对吧？那么以得辩才三昧，
没有任何的漏洞，对吧？很难与他仇对，就是我很难跟他打交道，对吧？因为他已深入诸法实相。什么叫诸法？宇宙万有存在的都叫诸法，包括你和我都是诸法之一，对吧？他认识了，他已经透视了宇宙万有的诸法实相。诸法实相就诸法的真实相，真实相是什么？不可得相、假相、空相，对吧？你知道吗？你老想得，所以你就苦恼，你不想得，你没有苦恼，你一直都是自在的，对吧？所以能够深入诸法实相，也就是空性，所以能在缘起法中善说法要。是缘起法嘛，对吧？缘起要归性空的，他随便说，最终呢都归性空。所以他怎么样？口若悬河，妙语连珠，辩才无碍。他可以大讲特讲无所谓，没有任何障碍。所以妙语连珠，辩才无碍，对吧？没有任何障碍，对吧？所以劈破理事二障。什么？你执着空的错了，你执着事的错了，也就是说你执着有是错的，你执着无也是错的，对吧？你只着已有已无也是错的，你只着非有非无都是错的，只要你有一点点挂碍，你都是障碍。所以说智慧通达，掌握一切菩萨教化众生的方式方法，对吧？你有来源，我有去意，对吧？你张三，我有张三的办法，李四，我有李四的办法，反正我不会没有办法，掌握一切教化众生的方式方法。你有有，我就有空来对治你，你只着空，我用有来对治你，对吧？所以说通达无碍，没有障碍。因能与法处处自在，因能与法处处自在，对于一切面对的事物都能够怎么样啊？人游刃有余，处处自在。因为对待一切法，那么都是空性，包括自己也是空性，以空对空，法法自在，对吧？那么所以能够深入诸佛密藏。密藏是什么？波若多解脱得法身得，波若多智慧，对吧？那么解脱，那么有了智慧就能解脱，解脱就能证得佛的法身，所以三得涅槃。如此他能够降伏众魔，对吧？一切佛法对他来讲，一切对他来讲都不成为障碍，所以就降伏众魔。降伏众魔就是这样的，对吧？这个世尊八相成道，那么其中就有降魔，魔王波旬，对吧？在那里扰乱他，派那个魔女围绕他跳舞唱歌啊，干什么去诱惑他，他不为所动。什么意思？那就是能够不执着和挂碍，所以就是降伏众魔，因为实相现前。什么叫实相？就是空相，对吧？空相他心里才不执着的，对吧？因为实相现前，那么魔影不降而降。那魔啊，就是个影子，幻化的，所以你不去降它，你就降伏了。现在我们很多人在使劲啊，做个梦啊，在那想啊想啊，越想这个梦啊越麻烦，而且越麻烦他越想，对吧？你不计较，你不在乎了，所以叫无命而命。虽然在你绕来绕去，绕够了就没有了，对吧？我们老去使劲的去抵抗他，对吧？于是他就更加的有充满战斗力，于是你就会疲于奔命的跟他战斗，战斗到最后你趴那儿了，对吧？然后这个人怎么样？说着魔了，赶紧去请人跳神吧，对吧？跳鬼吧，最后越跳越麻烦，最后跳死了，对吧？往往是这个样子，对吧？你不搭理他，他跳够了，跳累了，就不跳了。而且我一直告诉我们，那就是我们的另一个阴影，站在太阳底下。你说那个影子是鬼，是魔，是吗？不是，因为有你的影子，才会有另一个影子。对吧？如果没有这个就没有那个，所以你要计较那个，那他当然就会伤害这个，你不计较那个，那当然你不被伤害，对吧？往往就是这样的，所以我们认识不到这一点。
所以我们经常的怎么样啊？被自己伤害了，不是被别人伤害了，往往就是被自己伤害了。如此众魔自伏啊，所以任何的障碍啊不是障碍，所以就彻底解决了这个障碍，对吧？并能游戏三界，能够在欲界、色界、无色界中，对吧，自如的往来，自如的游戏，显现神通。所显的神通是对境缘起的方便慧，对吧？方便慧就是接引众生的，能够改变众生的妄想执着的方式方法。维摩诘以此广度众生，得心应手，左右逢源，圆融无碍，对吧？魔来魔度，对吧？佛来佛度，对吧？所以禅堂里有一句话啊，过去的禅堂说，魔来魔斩，佛来佛斩，对吧？魔来了，我也不在乎他；佛来了，我也不在乎他。这才叫真正的入佛境界，对吧？有人说，那魔来了，那你不理他，你甚至拿刀跟他俩对着干；那佛来了，那你要是跟他对着干，那你这不要麻烦吗？对不起，那就是不着相，告诉你，那就是不着相。着相就着魔，不着相就解脱。对吧？可能你听着可能有点云山雾罩，但是我告诉你，这才是真正的佛法。否则的话，老让你着相，着来着去，最后怎么样啊？你就不知道着到哪里去了，对吧？所以轮回自然怎么样啊？紧紧跟随于你，对吧？使你自己怎么样啊？没有办法得解脱，对吧？所以这个佛经告诉我们这些话是非常有意义的。是吧？那么经文虽然当成佛圣旨，一笔问及，于是众中诸菩萨大弟子是凡四天王等闲坐是念经，二大士文殊师利维摩诘共谈，必说妙法，即是八千菩萨、五百声闻、百千天人，皆欲随从。经文的意思是，虽然维摩诘是一位了不起的法身大士，也不能不去做，对吧？说文殊菩萨说了，虽然他很了不起，但是我也不能不去做，对吧？所以我应当，对吧？怎么样啊？答应佛陀的圣旨，对吧？带领大众到维摩诘处探病，对吧？我应该去，对吧？我应该遵从你佛陀的派遣，对吧？可见这佛法是什么？听招呼，守本分，对吧？让你去做，你不去做，为什么不去做？是因为他做不到。那好，那你做不到的就不要去做，能做到的你去做，对吧？都不去做，那佛法还有佛法吗？没有了，对吧？正在此时，会中诸大菩萨和声闻弟子、刀立天、梵天、四天王等听到这个消息，心中想到，对吧？想到什么？现在这两位，对吧？大菩萨辩论，一位是高僧大德的面貌，一位是在家居士的形象，真是门当户对，棋逢对手，将遇良才，对吧？一定会演说如来无上妙法。为什么演说如来的妙法呢？对吧？说来说去还是说的佛法，对吧？不是说的人我是非的法，这个大家一定要清楚。否则的话，你今天你误解了，说一个和尚跟一个居士在斗法，那你错了，对吧？你要负因果责任的，对吧？他们所说的法都是佛法。那么当时有八千菩萨、五百大阿罗汉、百千天人都要随之而去，对吧？当然他们可能情绪上，对吧，各有各的想法，对吧？比如说阿罗汉，比如说菩萨，
他们曾经都遭受过维摩居士的呵斥，他们看到了文殊菩萨要去怎么样带领大家探病，那怎么样，对吧？那大家可能，但是没有开悟的人，或者是对佛法，对吧？没有深入的人，就会这样想：好你维摩居士，我告诉你，现在终于有人要治你了，你看着吧，对吧？可能会这样想。当然，解脱者、开悟的人不会这么认为，对吧？那这依然会是小心眼儿啊，对吧？心量很小，怎么能做大事呢？怎么能成佛呢？对吧？这是不大可能的。那么下面经文，于是文殊师利与诸菩萨大弟子众及诸天人恭敬围绕入毗耶离大城，尔时长者维摩诘心念：今文殊师利与大众俱来，即以神力空其室内，除去所有，及诸四者围止一床，以及而卧，对吧？这个文殊菩萨确实了不起，但是维摩居士依然也是了不起，所以两个了不起的人物将会怎么样啊？面对面的，对吧？进行一场佛法的，对吧？斗鸡说教，对吧？所以经文的意思告诉我们，此时文殊师利与诸大菩萨大弟子众们及很多天人等恭恭敬敬，对吧？大家都曾经被维摩居士呵斥过，所以今天文殊菩萨带队，对吧？要去探病，所以大家都恭恭敬敬的对待文殊菩萨，像众星捧月一般组织成了一个庞大的慰问团体，慰问团大家都去，很多很多人，对吧？从安罗树云浩浩荡荡开进毗耶离大城去维摩居士处探病，对吧？这个动静非常大。那么正是八福田中看病福田第一福田，对吧？我们送菩萨戒的人知道梵王经菩萨戒本十众四十八清里边说八福田中看病福田第一福田，所以大家也要明白，当别人有病的时候需要你的怎么样啊？需要你的慰问，需要你的探视，对吧？这是非常重要的修行的方法。那么此时长者维摩诘心里已经感受到了，感受到什么呢？现在文殊师利正同大众一起朝我这，对吧？这里面走来，对吧？维摩居士处走来，就毗耶离，对吧？就用神通之力把藏史中的东西和诸四者一起隐没，对吧？所有的东西包括四者全都没有了，对吧？只剩下一张床，对吧？这个我们看起来这个维摩居士就是了不起，对吧？他居然把房间里的东西都弄没了，包括死者，包括人都弄没了，对吧？这个人真的很了不起，对吧？真的了不起的是智慧，不是这个神通。先有智慧才有神通，后有智慧嘛，就后有神通嘛，对吧？表现出因病而卧的样子，实是佛土常寂光，对吧？也就是常寂光土的时候，那么没有一个众生，那么只有他自己是孤独的，所以常寂光土，对吧？那么经文的意思告诉我们，文殊师利即入其舍，经文呢，下面经文，文殊师利即入其舍，见其是空，无诸所有，独寝一床。时维摩诘言：善来文殊师利，不来相而来，不见相而见。文殊师利言：如是居士，若来已更不来，去已更不去。
所以者何？来者无所从来，去者无所至，所可见者更不可见。那么这个经文是非常啊有深度的，所以大家呢要认真的去领会。经文的意思，他告诉我们说，文殊师利走进维摩诘的障石，对吧？那么在此我也要给大家有一个交代，今天我们的每一个寺庙里的住持，对吧，所住的地方叫障石。障石有两个意思，第一个意思就是当时印度的出家人生活非常简单，每一个出家人所住的地方仅仅是一丈长一丈宽，所以叫障石，说明简单，说明生活是简朴的，为了修道，所以这一切都不重要。这是第一个来历。第二个来历就是维摩诘居士所住的地方就叫障石，这个障石告诉我们心包太虚，量周沙界，代表智慧，无量无边，没有障碍，是这个意思。是方丈不代表是一种官职，是代表这个主持他进了这样的一个房子，通过这样的一个仪式走进这样一个空间的时候，他就有责任有能力带领大众去修习，带领信徒智慧通达，能够深入经藏，智慧如海，应该是这样的一种功能，这样的一种意思，所以而不是一种官职，现在很多人是误解的。所以我们不便说的太多，所以很多人一直啊在鼓吹我，是让我不断的去升座，我现在不是坐在这儿吗？对吧？所以我想这大概是很可笑的。如果我们自己内容没有，要外表干什么呢？对吧？这是没有意义的。那么文殊菩萨走进维摩诘的障石，见到房间空无所有，什么也没有，对吧？你要知道维摩诘是大富长者啊，他什么都有啊，现在什么都没有，他不正常啊，对吧？所以只有一张床上躺着维摩诘居士，对吧？此情此景啊，文殊菩萨已知维摩诘的用意，对吧？就不是像一般人那样问长问短呐、动手动脚啊，看看病历啊，摸摸脑袋啊，哎呦，是你怎么样啊，对吧？你找什么大夫了，吃什么药啊，没有，对吧？一般人进来之后肯定就是这样的，对吧？所以文殊菩萨没有这样，对吧？而是默默无语，没有说话，因真如法宗开口便错，所以大家都心知肚明，用心思来感悟佛法，不是用外表，但是往往还得需要去说去动作来证明这样的心中的感悟，是吧？只好等着维摩居士的缘起妙有显现，对吧？这既然是显现，也是缘起的妙有，不是一个实在性的。当然它归于空性，因为妙有真空嘛，真空妙有，对吧？那么因为一切言说都是从缘起而显现的，所以等待维摩居士开口，对吧？看病的什么都不讲，被看的人要等他来说，对吧？这个是很微妙的，对吧？此时维摩诘就开口说：“上来啊，文殊师利菩萨，虽无来相，却性空缘起，又有来相；虽不见相，却又有见。那很微妙啊！什么叫上来？上来就好来啊！什么是好来啊？缘起的来，缘起的去，就叫如来吗？没有实在的来，没有实在的去。”对吧？没有实在的来叫如来，没有来但还来，
这个来是假来，叫如来，没有去，那还有去，叫如去。所以我们更喜欢来，所以叫如来。所以好来，最好的来，最圆满的来，对吧？文殊师利菩萨就是你这位大菩萨，虽然没有实在的来相，没有实在的来相，就是性空，对吧？但是性空不爱缘起，所以呢又有一个来相，这个来相不是一个实在不变的相，是一个假相。假相你不要去执着这个相，但是我们更多的人都执着这个来相，对吧？虽然不见相，虽然没有一个实在的相，我们又没有见到一个实在的相，却要有见相，对吧？我们还要不拒绝一个缘起的现象，这就是妙有，对吧？在此要说明，文殊菩萨虽是善来，善来是最好的来，对吧？而维摩诘却是善见，对吧？一个是善来，一个就是善见，对吧？你是最好的来，我也是最好的见，对吧？来没有实在的来，见也没有一个实在的见，那这就是佛法呀，对吧？当然你要用心呢，用心什么事都能办成，不用心，对吧？好事干不成，坏事也干不成，对吧？所以要用心呢，当然要用心，你干的事不是好事也不是坏事，才是最圆满的佛事，对吧？所以说一个是善来，一个是善见，所谓善来善见都是缘起性空缘起相见而已，虽然性空，但是缘起的见有一个来有一个去，对吧？所以叫缘起的相现而已。虽然如此，却要回归性空，对吧？来和见都不是实在的来，都不是实在的见，就是要回归性空，对吧？所以你心里不能执着，不能挂碍，对吧？所以这个是很深的，跟前面的意思就往往，对吧？有了一点难度。但是需要你的感悟，不然的话，这良苦的用心岂不是浮诸东流？所以不能空过呀，对吧？既是善来，性空不爱缘起，对于维摩诘的感受，文殊菩萨给予了回应，形成互动，对吧？你有来言，我当然有去语了，对吧？形成互动，所以文殊菩萨回答说，正是这样，对吧？你的意思是对的，对吧？维摩诘对于维摩，正是这样，维摩居士，对吧？正是这样，维摩居士没有错。如果是过了，对吧？已经来过了，就不再来。就来过了不再来，对吧？所以过去心不可得啊，来过了不再来啊，对吧？如果去过了就不再去，对吧？也就是告诉我们，就是缘起性空，所以你不要执着，不要挂，对吧？其实两个人都是怎么样啊，心照不宣的告诉别人，你不要执着，不要挂碍。两个人怎么可能很笨呢？不可能，对吗？为什么？因为缘起的差别相都是，缘起的差别相都是什么？来无源头，去无处所。来没有一个固定的源头，去也没有一个固定的场所，对吧？所以见到的有无来去等，无非都是幻化的假象，对吧？你怎么可能执着它呢？对吧？我们很多人一直都耿耿于怀，过去那些个陈芝麻烂谷子的事，请问你又怎么可能解脱和自在呢？对吧？所以你应该放下，对吧？放下，放下你的执着挂碍，所以你才会自在，对吧？所以说这是非常有意义的这种问答。那么如此幻生幻灭，幻去幻来，这都没有实在性，对吧？幻生幻灭，幻去幻来，
都是假来假去，假生假死，对吧？都没有实在性，哪里有个实在的生，实在的灭，哪里有个实在的来，哪里有实在的去，没有啊，对吧？所以就是空性，对吧？就是空性，空性就是没有实在性，无所得的，啊，就或者我们认为，如果我们不理解它的时候，我们就说它是假的，假的，你一下就明白了，对吧？所以如气象万千，对吧？你各种黄金的首饰，对吧？比如是金币，那现在我们又发行了什么金的什么鸟巢啊，什么东西，乱七八糟一大堆，对吧？摆得琳琅满目，但是它的终究的怎么的东西，本质的东西就是空性，就是金子，对吧？终归空性。怎么样五花八门，最后都归于空性。所以把复杂的问题简单化，对吧？所以说不可见，对，我没有见，对吧？没有实在性，你哪里可见，对吧？所以从这段经文中可以发现，文殊菩萨、维摩居士，对吧？两位怎样是棋逢对手，将遇良才，对吧？所以我们应该从此感悟到一些东西，对吧？如果我们没有这样的感悟，那我觉得真是遗憾，真是空过，对吧？那么希望啊，大家回去的时候去思量一下，对吧？也许就这一段话，可能对你解脱你的烦恼、你的执着，或者你的生死，或者你的轮回，都是有积极意义的，对吧？当然你得去感悟，如果你不感悟，对吧？你等于又还给释迦牟尼佛了，又还给文殊菩萨，还给维摩居士了，那又有什么意义呢？对吧？